各位观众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是看马窦福音第二十章第一到十六节，这个就是耶稣讲一个故事。那这个故事里面的是关于一个主人，他要给工人工作，那他就给他们完全合理的薪水，这没有问题。所以第一批 来工作的时候，他就说，好，你们要做一天的工作，我就给你这笔钱。其实他没有说得很清楚，但是有，他就说我就给你付多少钱，就是这样子。所以他们做一天的工作，拿到一天的薪水，这个是很合理的，没有什么困难。不过呢，后来是说这是第一个小时，按照这个故事，这不是一点钟啊，就是刚刚开始的，大概几点钟啊？大概早上六点钟啊，太阳出来，他就这样子跟他们做这个合约。那后来说第三个小时，那第三个小时六加三应该是我们的九点钟，所以第三个小时他再去找人，那也请他们工作。后来呢，第六个小时就是我们现在的中午，他再发现一些人，再请他们来工作。所以那个第二批第三批人后来只会做半天的工作。然后第九个小时就是现在的台湾时间的三点钟，是不是三点钟？我数学不好。这个他会再请人，那些人快下班的时间，他们再来工作。好，所以大概他们会想，我们不会拿到很多钱，但是至少有一点工作。但是那个主人还更过分，过了两个小时，就是我们的五点钟，他再去找人来工作。那哪些人大概做了就是一个小时的工作？那第一批人做了从早上六点钟到晚上六点钟，刚好十二个小时的工作啊。那其他的人都比他们少。那个主人开始给薪水的时候，他先给五点钟来的，就是第十一个时辰来的这些人，也给他们一天的薪水。虽然他们只工作了一个小时，但是给他们一天的薪水，他们大概非常的高兴。那么第一批人看到这样子，而且每一批人都有同样的薪水，他们大概想，哎，不错，我们可以赚更多的钱。但是呢，主人还是就是给他们原来约好的一天的工的薪水，那他们就 不高兴，他们觉得不公平。有什么不公平啊？本来你合约就是说这个薪水，你现在做这个工作，你得到这个薪水，你应该高兴。但是他们觉得那个主人对其他的人太好，他给他们太多钱，如果他这样子对他们，他们应该跟我们一样的开放的态度。耶稣用这个故事来说明，天父实际上可以给每一个人他所需要的整个的恩典。无论我们做多少工作没关系，我们都有一天进入天国，那我们希望在天国大家都是公平的，都是一样的，跟天主在一起，跟我们祖先跟圣人在一起的。我们不要觉得我小的时候都是领过洗，我小的时候就是很热心的参加弥撒，我都是很好的教友，因此我到了天国我一定要更高的一个位置啊。那些就是从来不去教堂
那他们 就地位比较低呢？天主不是这样子，我们真的要了解天主的仁慈 是完全超越我们人去算的。注意一下，天主很公平，他给第一批人完全公平的待遇，这是没有问题。教会也需要这样子，公平正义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基本的原则。但是天主的仁慈是超越这个公平正义，天主的仁慈不能就是受到我们人类的数学的算法的一些标准。天主的仁慈永远长存，天主的仁慈可以宽恕一切，天主的仁慈是我们的希望。